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 Yuki 啊。咁今日咧嚟到全亚洲第二间嘅 Point & Joy 概念店，咁第一间咧就会喺东京涩谷啦，而第二间咧就选择嚟到香港开佢嘅概念店。咁事不宜迟啦，即刻入去 shopping 下先。全新概念店咧系由 Point & Joy 嘅品牌首席设计师 Sophie 亲自设计嘅，装修一改以往优雅嘅风格，以少女粉红色为主要嘅色调，再加上店铺每一个角落咧都充满住猫咪嘅设计元素。店铺里面咧有两个焰红灯嘅设计，仲有一个粉红色马赛克墙，仲有一个巨型嘅猫猫头橱窗。为店铺塑造了几个不同打卡位，除了可以在店铺里面打卡之外，它还有一个超漂亮的化妆台，给我们试尽所有 Point & Joy 的彩妆产品。在这间全新概念店呢，有齐 Point & Joy 的化妆品、护肤品，还有非常可爱得意的猫猫文具套装，让大家可以一次过揀齐自己的心水产品。